戴上耳机来把噪音隔绝在外，已经落伍了。国内首度研发出了入耳式的抗噪耳机，透过了晶片，可以产生和噪音完全反向的声波，可以把噪音给全部抵消掉。那么有趣的是啊，这研发的教授突发奇想，把晶片装在床头音响，结果竟然可以把打呼的声音也一起抵消。 车水马龙戴耳机听音乐阻绝噪音不是最好的方法。国内首度研发入耳式抗噪耳机，耳机上有麦克风，把噪音收进来之后，经过晶片数位处理，产生反向的声波，把噪音完全抵消掉。一开始四面八方聊天的声音我都听得到，那在我戴上耳机之后呢，我可以清楚地感觉到周遭的声音变小，然后跟我对话的人声音变得更清楚。研发的教授还突发奇想，把晶片装在自己家里的床头音响，成功的把打呼的声音给抵消掉。不太会显我啊，有时候会吵啊。麦克风侦测到恼人的打呼声的话，那这晶片就会启动，然后启动那这个 speaker， 那 speaker 发出一个反向的声音，把这个打呼声呢完全消除掉。其实同样的晶片也可以装在排油烟机里头，把噪音抵消；装在手机的耳机，走到哪儿都不会有噪音干扰。国外品牌一副要价2万元，现在国内产学合作，打算量产一副3000台币，很有市场竞争力。记者彭淑清、余盛行台北报道。